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ason。怀旧、复古、底片感，这些关键字在2026年的相机市场上依然具有很高的声量。这段时间，我们也看到不少主打复古情怀的有趣相机出现。虽然这些产品各自都有独特的卖点，但大多数还是属于短期话题的玩具性质。一直以来都相当努力推广底片复兴的 Lomography， 也于去年年底推出了 Lomo MCA。这台相机没有选择走贩卖情怀的路线，而是搭载了多种机能，能够长期使用，投入到严肃创作的工具。很高兴这次收到 Lomo 的邀请，来试用这台小巧紧凑的底片相机。我也会根据自己的实际使用经验来给出诚实的评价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还没有订阅的朋友们记得先按下订阅键。那就让我们开始本次的主题吧。Lomo MCA 的前身可以追溯到1959年创立的一家日本光学公司。Cosina 是一家典型的日本战后光学制造商，沉稳内敛，有着可靠的硬体制造能力。他们最早是专注于光学镜头的制造，同时也为其他相机品牌进行代工。在70到80年代 ，Cosina 也开始推出自家品牌的相机。这些相机并不是华丽的旗舰产品，而是如同品牌的理念一样，追求低调与稳定。Cosina CX2 正是在这个时期诞生的代表作品之一。而远在苏联的列宁格勒光学机械联盟注意到了这台小型、结构成熟的相机所展现出的潜力。为了适应国营工业体系的量产逻辑，他们在 CX2 的基础上进行了仿制，并简化了部分设计，最终推出了一台后来成为 Lomography 原点的相机 Lomo LCA。而这些在硬体上简化、量产公差更大的部分，也造就了 LCA 独特的张狂与不可预期性。这样的特质可以说是贯穿整个 Lomography 的品牌精神。底片市场回暖这件事已经不是什么大新闻，但主流市场的需求已经悄悄发生改变。越来越多玩家期待的是具有现代技术、能输出稳定成果的相机，而不再只是以实验性或偶然性为噱头的玩具。Lomo MCA 的出现正是对这个转变的回应。MCA 机身使用坚固的金属材质，表面覆盖细腻的皮革，手感相当柔软舒适。整体造型采用经典的旁轴风格，特别是镜头在关机的时候会缩回机身内，使整体更加小巧，便于携带。虽然机身本体的握把并不深，但得益于轻巧的尺寸，在单手的握持手感上还算不错。
过片杆做了半隐藏的设计，这样的解决方案既能保有手动过片的操作，也能维持外形上的简洁。MCA 在外观上最亮眼的设计，就是机顶左侧原本属于回片杆的位置，改为一块明亮清晰的 LCD 萤幕，能够帮助使用者快速掌握机身状态，对于底片新手非常友善，也代表了 MCA 不只是在复刻老科技，而是尝试以全新的角度去定义新世代的底片相机该有的样子。而回片杆则改到底部，使用折叠的方式进行收纳。底部的另一侧是电池仓，用硬币转开后可以看到，本机是使用一颗 CR2 的电池。除了尺寸更小之外，理论上也能提供更稳定的供电表现。MCA 在维持紧凑的前提之下，依然给了许多在拍摄时相当实用的实体按钮与拨盘。除了基本的快门、光圈、曝光补偿、对焦模式以外，也有像是 IXO、自拍与闪光灯，甚至还有专门为了多重曝光而设置的 Mix 键。比较令我惊奇的是 ，MCA 除了会自动侦测片壳上的 DX 码，也能够手动自定底片的感光度。这点对于经常拍摄分装片的玩家很有帮助。同时，闪光灯支援前联与后联同步，都是傻瓜相机中少见但非常实用的进阶功能。受限于体积 ，MCA 的镜头是采用5组5片的结构设计。以随身傻瓜相机的标准来说，我个人认为画质属于中段班水准，是大多数人都能接受的程度。画面中心到边缘并没有明显的衰退，成像品质相当一致，色彩的表现温暖浓郁，有着不错的对比度，同样属于中规中矩的表现。暗角的部分比较明显，这也是 Lomo 一贯的风格。32毫米的小广角很适合拍摄建筑、城市风光或是景带人的构图，介于常见的28毫米与35毫米之间，算是相当有趣的一个焦段。f2.8 的光圈在人物特写时也能有不错的前景深表现。特别要提到的是，镜片虽然用上了多层镀膜，但在抗耀光方面并没有看到进行特别的抑制，点状或条状的高光部分会大量溢出。背光的时候很容易让照片整体蒙上一层晕染，关于这一点很难去评断优劣，端看你怎么去运用这个特性。简单总结一下，这台相机的画质表现并没有特别突出的地方或是短板，作为日常时刻的记录完全没有问题，但跟单眼或是更高阶的傻瓜相机相比，仍然有一段不小的差距。在操作体验上，我最先注意到的是它的快门相当轻。通常我会喜欢更硬、更分明的回馈感，但由于 MCA 的体积与重量，与比较轻的快门搭配起来反而意外的协调，在慢速快门的时候手持也会更稳定。自动对焦的速度与准确度相当不错，很少出现对焦失败的现象，尤其是 LCD 的萤幕会及时显示目前对焦的距离，很大程度消除了使用傻瓜相机时的不确定性。但镜头对焦的声音在随身机中算是比较明显的，如果你需要一台隐秘、安静的相机，这会是你需要考量的一个关键。库我们换过去好不好？
过片的手感就比较普通，虽然是手动操作，但缺乏机械相机那种随着底片转动所带来的阻力。另外，如果在快门与过片间的操作太快时，有几率出现过片不完全而卡住的现象。关于这一点，稍微放慢拍摄节奏就可以解决。如果说过片问题可以用放慢节奏来解决，那电力的问题就比较令我感到困扰了。在 LCD 显示还有电的情况下，有时候会突然跳出电力不足的警示。我推测是电路设计在负载管理上过于敏感，或许是为了确保快门与 AF 马达在每一次运作时都能获得充足的电压供给，以避免在曝光瞬间发生错误。因为从成品来看，确实也没有任何一张照片是出现曝光错误的现象，但还是建议官方未来可以透过某种方式稍微放宽电压侦测的门槛。考量到 CR2 算是比较特殊的电池型号，并不是路边随便一家超商都能买得到。我会建议不论预期拍摄多少卷底片，至少都要额外携带1到2颗作为备用。因为作为一个创作者，确保补给充足也是基本的素养。最后有个细节 ，MCA 的回片手感是我用过的相机中最紧的，有可能是底片压板的压力太大所导致。这阵子使用 MCA 下来的心得，老实说有好有坏。优点是尺寸轻巧 ，LCD 的显示相当直觉，画质也还算不错。缺点的部分则是主要集中在操作体验上。当然，这有可能只是首批机器的公差，期待官方在后续版本能针对机械传动与电路进行微调。我认为 MCA 的产品定位是面向从来没有使用过底片相机，或是想尝试稍微进阶傻瓜相机的人。对于完全没有底片摄影经验的人，可以使用自动对焦加 P 模式轻松记录生活。而希望能手动控制大部分参数，但又排斥机械相机的笨重， MCA 也提供了很好的折中方案。如果与目前市面上的2台主要竞品做比较的话，综合硬体、画质、易用性与价格这几点，我个人的推荐顺序是 MCA 会稍微优于 Pentax E7， 最后则是 Rollei 35AF。在如今摄影市场被手机大量瓜分的情况下，依然有品牌愿意推出全新的底片相机，并且提供相对稳定的技术与物料，不必像二手老相机那样担心坏了就找不到零件可以修。这点我真的很感激。尽管我在使用过程中确实遇到一些状况，但整体而言，如果你属于我前面所提到的那2种族群，我依然认为 MCA 是一台相当值得入手的相机。以上就是本次影片的所有内容。其实还有一些关于 MCA 的细节我没有提到，例如闪光灯、绿色片与影像分割器等配件，都是蛮有趣的实验性玩法。但由于不符合我自己的创作风格，这次影片就不展示了。有兴趣的朋友们也可以参考写真浪漫旅的影片。还没有订阅的朋友们，也别忘了按赞、订阅与分享。我是 Eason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